各位好友，早安。今天我们要把已经脱温的、不需要再照灯的小鸡，现在要它放出来，让它适应大自然。好、哦、啊，在这边晒太阳，啊，感受一下比较放养的环境，好、哦，让它习惯一下。好，来，你来放它出来。让他们现在在这里习惯觅食，吃完也在这里游戏，他练习爬土。这个菜你看都被他们啄啄啄啄啄到都剩骨头，他们会爬这个，有没有？就是爬松了就是爬，哦，不是爱心你的啦，你要爬吗？啊，你要爬干什么？哦，他们就是会习惯这样子的一个方式，所以到山上的时候，他们就会习惯。荒山里面的一个状况，所以就可以在荒山里面很自由自在，好、哦、啊，也能够很快乐的成长，这是我训练他们的一些情况。我们家的小小鹅，对吧？这个呆头鹅就是一种，这个丑小鸭，呆头鹅有没有？就是我们家自己母鹅孵的。小鹅在这里给他们很快乐乐，哦，你看那个头大大的有没有？那他呆头鹅就是那个头大大的有没有？呆头鹅那还一群，这叫我们的快乐农场啊，自然养法的快乐农场。